聚焦新世界，掌握趋势无国界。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何荣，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聚焦新世界。在今天节目一开始，首先带您从健康关心起。世界卫生组织旗下的癌症部门 IARC 传出要将阿斯巴甜列为可能致癌物。不过呢，除了阿斯巴甜以外，近年来不少从植物当中萃取的天然代糖也陆续的问世，看起来好像是低热量又感觉相对的安全，受到不少糖尿病患者或是减重民众的青睐。不过专家强调，代糖只能够骗得过我们的味蕾，长期使用的话，不但无法达到减重效果，还可能造成许多身体的负担。我们带您关心。炎炎夏日，来杯清凉手摇饮是难以抵挡的甜蜜诱惑，只是大口喝下的糖分是沉重的健康负担，这时零热量的代糖就成了不少人的梦幻救星。但小心，最普遍使用的阿斯巴甜，世卫组织旗下的国际癌症研究机构 IARC 传出预计在七月中要将它列为可能致癌物。那二 B 就是 possibly， 就是有可能，那所以这个时候大家就要思考了，那我还真的要吃吗？就是代制造糖醇。阿斯巴甜有致癌疑虑，取而代之天然甜味剂问世，这是赤藻糖，倒入鸡蛋中打散，再加入牛奶、面粉做成薄饼，或者调入菊花茶、柠檬汁做成低卡清凉饮品。热量低、看似零负担的天然甜味剂，近年来广泛使用在生酮甜点中，很受欢迎。糖尿病患者，那我们可能就会使用代糖的部分。如果是代糖的话，那它的价格明显会比较高，然后但是它还会有一点的就是疑虑。萃取自玉米发酵的赤藻糖号称减肥圣品，被认为相较安全，但也被研究出可能加速血栓形成，增加中风和心脏病风险。医师提醒，不论是化学代糖还是天然代糖，其实都在欺骗我们的味蕾。嘴巴吃到甜味，身体却求糖若渴，若想靠代糖减肥，恐怕是自欺欺人。动物实验里面，一些老鼠吃到代糖，可是它脑部没有得到满足，所以它反而会想要去吃更多的糖类来满足脑部的需要。好，这是第一个，所以吃代糖感觉起来热量减少了，但是恐怕达不到减肥的效果。除了减肥效果不好，代糖最为人诟病的是会让肠道菌丛改变，直接对肝脏造成危害。肠道会把这些细菌的代谢物会经由肠道吸收，吸收完以后它会经由门静脉经过肝脏，然后循环到全身，所以它会影响到心脏，影响到肾脏，那我想影响真的是全面性的。无论想控制血糖或者减重，专家建议最好还是从天然食材中减量摄取糖分，降低甜味需求，控制糖瘾才是根本解决之道。东森新闻林奕勋、曾玉馨综合报道。最近还是非常的热，夏天炎热潮湿正是适合细菌生长的环境，尤其食物没有正确的保存，就很容易被感染，造成食物中毒，危及消化道器官，严重的话甚至还会丧命。专家就点出，虽然说加热可以杀菌，但一般人对于食物复热，什么是复热呢？就是把食物放回它原本的地方加热，比如说汤品放回汤锅，烤鸡就放回烤箱，培根放回煎锅，这等等的。那么一般人对复热的概念呢，并不正确，也不清楚，究竟该如何做好食物的保存？继续带您深入了解。因为吃了坏的水煮鹅肉，28人食物中毒，上吐下泻，上百人集体食物中毒。当地卫生局交叉比对，是因为便当里的烘蛋出问题。而这两起食物中毒的时间点都发生在高温夏季。卫生局接到通报，上百位民众吃了这个便当，集体出现食物中毒，就医治疗。最危险的其实就是在30度到40度，如果食物在室温之下放了超过一个小时以上，建议就不能直接吃。千万不要小看食品微生物的杀伤力。2008年，美国的番茄沙门氏菌事件，病菌污染17个州，
2011年，德国爆发豆芽感染大肠杆菌，3255人中毒。最严重的是2017年，南非食品集团 Tiger Brands 的冷冻肉品感染李斯特菌，造成180人死亡。剩下炎热潮湿、温度和湿度非常适合病菌滋生，最直接就是污染食物。智能转杆菌的毒素，它一旦分泌到食品里面的时候，其实它就不太容易因为你食品的复热，然后让它失火。100度C 30分钟以后，它才会失火。那这个都不是我们一般人在做食品，就是在复热的时候会做的事情。一般人的食物复热观念是以为重新煮滚了就能吃，但其实只要温度和时间没有达到足以消灭细菌的程度，毒素仍具有活性和杀伤力。只要毒的细菌可能会造成说全身，好，那有一些其他的严重败血症的症状，它可能会造成一些神经毒素，或者有一些癫痫的一些症状。卫福部110年曾做过食品细菌调查报告，仙人掌杆菌威胁程度仅排名第二，位居第一的是金黄色葡萄球菌。感染途径来自于料理者的双手，寿司、饭团、三明治，如果厨师手上有伤口，都可能成为感染源。消费者不知情下，很容易把金黄色葡萄球菌吃下肚。另外，一般人很容易忽略，摸完鸡蛋后没有洗手，上头残留的沙门氏杆菌，肉眼难辨，而且数量庞大。是26000。生菌数达26000个单位，等于有破1000万个细菌在上头，比马桶脏了14倍。若是孩童沙门氏杆菌中毒，没有紧急就医，很可能导致死亡。不要把冰箱当作储藏室，因为适度它没有办法杀菌，它只能让这些菌的活动力减低。食物只要保存好，就能避免细菌生长。遵守5要原则，注意保存温度。肥皂洗手消毒比酒精更有效杀菌，落实卫生习惯，千万别轻忽食物中毒带来的危害性。东森新闻王国林、萧涵综合报道。我们继续来看，台北这座首善之都，现在正面临着青壮年人口流失的问题。从2022年的年底开始呢，老年人口的占比已经突破了20%，已经迈入了超高龄社会。而最根本的问题呢，就是房价实在是太高了，年轻人买不起，只好往外围去迁移。只是这样下去的话，政府恐怕要面临的是财政危机。究竟该如何防止我们的城市继续的老化凋零？有解方吗？我们带你来看看。北市根本买不起呀。对啊，那如果我们想要继续住在台北市的话，那可能就只能买10多坪的房子，可是我们三个大人没有办法住。他是活动主持人晶晶，带我们参观位在新北市板桥的新城屋。金家住得很满意，但他其实曾是台北市民，2年前因为高房价决定离开首都。原本是住在台北市的大安区，那因为原本的房子不是我们自己持有的，是亲戚的。当初在台北市要买这样的房子是不太可能，因为我们当初买的时候是全新新城屋，那以台北市的话，你一定只能买到20、30甚至更有年份的房子。小夫妻一家三口，当时花1800万在板桥可以买到42坪的新屋，但若在台北只能买一间小套房。像这样的青壮年人口外移问题越来越严重。2015年，台北市人口一度冲到270万人，不过总人数逐年下滑，到了2022年6月，仅剩下246万人，创38年来新低。直到2023年疫情解封，部分海外国人恢复户籍才稍微回升。以35到45岁这中间的这个青壮年为主，大概也就是因为需要买房子的关系，自住用户嘛，他必须要迁移到外县市，房价真的太高，所以说也是逼着说年轻人不得不用时间的移动啊，来换取这个房价。高不可攀的房价让青壮年纷纷出走，
摊开台北市行政区房屋均价，大安区每坪93.9万夺冠，其次是松山区84.4万，而中正区、信义区也都超过80万元。第五名的中山区均价也要75.7万，若要选购新成屋，单价破百更是基本的地板价。而2022年台北市的人口分别迁徙流向新北、桃园以及台中，主因除了房价，交通便利性也是重要考量。那我们就住在花江桥旁边，那它其实就是过一个桥就到万华，其实就是台北市。那先生刚好办公室在中正区，所以对我们来说交通是蛮方便的。青壮年人口流失，社区恐将日渐凋零。台北市65岁以上人口在2013年就超过14%，达到联合国定义的高龄社会标准，情况逐年恶化。到了2022年底，老年人口占比甚至突破20%，已经迈入超高龄社会。老市区的话，基本上它的发展空间相对有限，久而久之，搞不好它慢慢工作地点也移出去了，那台北市就会面临的人口结构更快速老化的这样的一个现象。台北市老屋林立，连人口也快速老化，专家担心当青壮人口大量流失，城市动能震荡，未来恐将迎来严重的财政危机。一个城市呢，老年人口越来越多，对老人的所需要的福利越来越多的情况底下，当然会造成当地的这个市政府的或是县政府的一个财政的一个大的负担。首善之都正面临严峻的脱北潮，如何留住年轻人不再继续凋零，是当政者必须紧速面对的严峻课题。东森新闻林奕迅、曾玉馨综合报道。同样在流失的还有我们的护理人员，台湾现在正在面临近10年来最大的护理人员出走潮，压力大、工时长的这个工作环境之下，去年有超过12000名的护理人员离开了职场，而离职率将近有12%，医院不得不减少病床数来缓解困境，但如此一来，直接冲击到的就会是慢性病患者，因为住院的时间等待变长了。医界也担心，如果护理人员长期缺乏的话，年底恐怕会爆发更严重的工位问题。护理人员指导卫福部抗议工时长、压力大，害年轻护士轻生，结束短短20岁生命。是医院的工作杀了我的女儿。百倍奉还！爆发激烈冲突，不满护理人员工作环境实在太恶劣。护理师一边吊着点滴，一边照顾患者，过劳却不得休息的案例数不胜数。压抑许久的心声终于爆发，台湾正面临10年来最大护理出走潮。我在各个医院跑，听到了医院没有一家医院不缺，来100个人走掉50个，3个月内走掉50个。护理人力拉警报，直接引爆就医危机，首当其冲是医院里的急重症病患。出去的多，进来的少，那这样子在职的这些人的压力会越来越大，就是那缺额会来越大。那最后搞得这些资深的也受不了了，所以为什么有的医院就开始关床？过去在48小时内，可能都有75%的病人都可以收入院，可能他在这个急诊等候的时间就会拉长到48小时以上。医院在经济效益考量下，住院时间较长的慢性病患者，就医权益将会被排挤，其中胸腔科、感染科、肠胃科将拉长等待住院时间。现在时值盛夏，等到下半年，整个工位体系会受到严重挑战。秋冬以后，我们的呼吸道疾病一定会再卷土重来。如果在那个时间点，我们的护理师的照顾人力没办法补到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编制额里面来的时候，可能到年底的时候，这种急诊所谓拥塞，大家所看到的等候的时间是有可能进一步再拉长。医界坦言，护理缺工问题一时半刻难解决，背后成因是长久累积的身心疲惫，成为恶性循环。我光处理一个病人的身体清洁，我就花了1个多小时，以至于这中间很多人找我们，或者我们都没有办法，太多太多
我们所谓的非护理专业的东西去绑架了我们真正该去执行的。应该执行医疗辅助的护理人员却沦为高级照顾员。卢启玉当了26年护理师，尽管已是安宁病房护理长，仍面临相同问题。让他更无奈的是，医病关系沦为口号，白色巨塔里的不平等对待，不说有谁知道？他不是那么会被尊重的职业，应该这么说，因为他觉得你就是翻身倒尿、换大便。就像他们直接最直白的，通常叫医生就是阿医生，通常叫你们医生小姐。不仅要忍受言语歧视，护理人员最怕的是遇到传说中的花花班，一周内要轮值2到3种班别，生理时钟被打乱，家庭生活难以兼顾。站在第一线，暴露在高风险环境中的也是他们。因为我们轮三班，你要转换班别很难睡，所以我们都会吃药。我待快4年，医院欠我28天假，我都没有休到。台湾护理人员平均职业寿命6.5年，远低于日本和英美。去年超过12000人离开职场，人力流失问题以往从毕业生挹注来缓解，但护理科系注册率掉到80%，毕业后就职的比例又更低。若无解决之道，长此以往，情况只会更窘迫，民众将是最大受害者。东森新闻杨尚仁、萧涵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民众最痛恨的诈骗问题。诈骗横行台湾，每年呢可以从台湾的人民手中骗走几十亿的台币。6月中呢，一场由检察官所主导的研讨会，就来自全台各地的检察官，他们发出怒吼，因为他们说诈欺案件已经塞爆了各个地检署，这个案子根本多到办不完。而检察官痛批政府从不在前端阻止诈骗，导致后端的司法系统严重瘫痪。我们继续带您看以下的报道。很方便哦，有身份证就可以咯，先帮你留个资料好吗？在台湾还有谁没接过这种电话？民众早就麻痹，因为诈骗根本是日常。那你看一点就跳到那里，所以这种防不了啊。诈骗集团猖狂到光明正大投放广告，只要躲在幕后用虚拟身份当掩护，动动手指就能赚黑心钱。每个人都想要一夜暴富，对啊，然后就诈骗案件就会变多。刑事局统计，110年全国诈欺案有24724件，去年是29000多件，今年到5月止已经有13000多件，被骗走的金额也从原本的56亿元上升到去年的73亿多。行政院去年7月成立打诈国家队，今年加码投入13亿资金，结果越打诈骗案越多。打诈国家队他们把内政部、NCC 跟金管会纳入这个国家队范围，目前口号喊得很大声，但是这些行政单位，我个人觉得都还在水。被列为三大战犯的，除了金管会跟 NCC， 还有花了217亿成立的数发部，也被批评毫无作为。因为人头账户跟虚拟账户、网络银行、第三方支付平台、虚拟货币、黑莓卡、预付卡以及电信门号泛滥，都是诈骗集团的犯罪工具。这些看似三大单位业管，但分工却不明。这三个部会被我们点名为前端头号战犯，是因为他们的监管措施没有做好，造成我们后端司法瘫痪，因为我们一下子诈欺案件暴增，像我3个月来案件已经暴增了将近两倍，其中40%都是诈欺案。我们造访这一天是月底，检察官们正忙着结案。当了14年公仆的黄孟山身形娇小，案子一多，几乎就被座位里的卷宗掩埋。他曾经早上9点踏进办公室，埋手跟不断分揽的刑案奋战，忘记日夜，直到凌晨3点才离开地检署。假日加班是常态，更别说平常还要开庭外出勘验，累的还有基层员警，眼睛眯一下1-2个小时就可以了。像那一次我们办节目在那一件案件，你记得是30几个小时吧？没睡觉啊。当5年刑警的陈俊彦现在手里有40几件诈欺案，但旧案没去，新案又来，严重压缩其他案件的办案空间。诈欺我们要去调几次账户的资料，但其实这些资料是银行端可以主动提供，不一定要我们警察发公文去领才给啊。
警政署有165，那这些资料它其实银行应该可以直接丢给165。检点希望从前端主诈向银行主动监管可疑账户，将第三方支付平台纳管，以免虚拟账号泛滥。刑事局针对上百家各自外泄的电商发函数发部、经济部等七大部会，但竟然近一年都没有财阀记录，助长诈骗企业。当犯罪集团已经用高科技犯案，侦办手法却没有与时俱进，诈骗怎么可能抓得完？诈欺集团已经5G 了，我们的侦查手法还在2G。对于金流这一块，我们很难比得上诈欺集团把钱转出去的速度。对于检察官的怒吼，被点名的单位都表示有加强管理机制，但有效打诈应该各部会动起来，不要口号，而是要有实际作为，否则当司法被诈骗压垮的那一刻，台湾将真正沦为诈骗之岛。不久前，国宝雕刻家朱铭久病厌世，走上绝路。才隔没多久，新北市树林也有一对母子发生了类似的悲剧。有专家就警告说，随着高龄化，未来孤独死的现象会越来越多，而且还有可能会走向年轻化。究竟该怎么办呢？我们一起关心。短短一个月，两起悲剧跃上新闻版面，我们不知道的角落还有多少辛酸故事？不止这两例啦，在台北这边就有两个，一个是我自己社区的，那一个是环仁南路的一个金藏的陪的妈妈，也是死在里面，然后陪的妈妈半死很久。高和生1998年当选台北市中情里里长，连任至今25年。从青年到中年，他致力照顾独居银发族，见过太多生离死别，直到自己头发也花白，他感慨孤独死现象已经离我们越来越近。我对于长辈，如果死在家里没有人知道，我觉得我不会原谅我自己了。我的目标就是，我希望他能被我送到医院。生病了，告诉我，我不会医，可是我懂得怎么样送医院。日本短期保险协会2019年做过统计，平均每年有27000人孤独死，当中平均年龄是61岁，换算下来，每一个小时有3人孤独死亡。最令人担心的是，当中为数不少是中壮年。那你大家都好不啊？让你去购物嘛，去购物。他是陈先生，65岁，建筑业退休后独居，每月5000元在新北市板桥租一个雅房，没有对外窗，头顶上一盏日光灯是唯一的光源，房间空气无法对流，他曾睡到半夜胸闷去挂急诊，差一点回不了家。我决定已经把他忙放在家了，我从你从门派出来弄起来了。我讲，伊种叫做这件事摩托，我连摩托啦，哎，一做个哦，你话拄个死哦，死唔在啦，啊来死唔在，真是啊，哎，那破百人死了，车人死。目前台湾65岁以上失能的老人比例高达13%，约50万人，而85岁以上长者有30万人罹患失智症，这些中高龄人口为数不少都是独居，迫切需要被关注。政府应该让关怀军的能量加大。你可以想象，92年你补助他业务费1万块一个月，92年的鸡蛋一篮多少？到今天112年的鸡蛋一篮是多少？政府能不能把一些资源放在社区，来去加强所谓的社区关怀军人的能量？孤独死现象听来惊悚，却频繁发生。长期来看，高龄化社会将带来更大冲击。该如何加强社区关怀，增补社工人力，是政府当前的重要课题。东森新闻综合报道。